我平时都不是不做这些的。你的粉丝们又给你发来了新的任务挑战，你现在要完成任务挑战是听力测试。本期任务，听力测试大挑战，听我断音频，回答相应题目，答对三题挑战成功，否则挑战失败，接受惩罚。准备好了吗？来吧。一首要听的歌是嘴巴嘟嘟。我要干嘛？听完要听这个内容。嘴巴嘟嘟。歌曲名叫嘴巴嘟嘟。三二一，Round 1。几个嘟对吧？他自己套了几个嘟字，我可以给你一个范围。八个。这些这么容易的东西你别拿来，有啥意思呢？第一个就答对了。第二首要听的歌曲是《卡路里》。Round 2。 你这个播放器，你再放得远一点。你要你就直接放在门外面好了，这个距离怎么听得到？可以呀、啊。那我们再给它再放一下吧。OK，几样食物对吧？对，哪几种食物？甜甜圈。然后呢？我只有两种食物。 刚才第三个是什么大扳机，然后第四个第二副歌又什么大飞机什么的纸飞机什么的。这里面有吃的有喝的，我可以告诉你一共有几种，那你分别要说出它们的名字。一共有八个食物。8个食物，OK， 我错，我过这条。这些这么容易的东西你别拿来，有啥意思呢 ？Round 3。 13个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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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问我几个形容词是不是？请问歌词中总共出现了几种颜色？八个。哇！请问你是蒙的吗？听过吗？不是听过啊！你想想看，一个拍子里面 ，boom and boom cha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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里面你能它的旋律是。如果它是这样的一个旋律，不管它的顺序跟颜色是什么。
你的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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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四下了，哒哒哒哒一下两下，哒哒哒哒就变成就是两个颜色，因为它每个颜色后面都是色这个字，对吧？那就哒哒哒哒就是两个颜色，哒哒哒哒两个颜色，你想想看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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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就是八个颜色？只有这个，只有这个，王嘉尔是用他专业的对音乐的理解猜出来的，并不是记住歌词。OK， 好吧，这个确实是四四台，确实是八个颜色，恭喜你回答正确，但是不用惩罚。不，因为你挑战成功了，所以你要变成自由主义。你要捶他的胸口，跟陈杰说你好讨厌啊！什么？什么？我要干嘛？你边捶他的胸口，边说你好讨厌。你们喜欢就做，但也要同时告诉你们，这是为了补偿我平时没有给到你们100%的满足，是为了填满你们平时，我平时都是不做这些的。但是这个机会是你们王嘉尔这个节目唯一的福利内容，就是为了填满你们平时心里的那冰山一角的那空虚的那个空间，为了填满那一部分而已，不代表我本人是平时会做这些啊，好吗？你们要逻辑，适可而止，适可而止，适可而止啊！就捶他，然后说什么？你好讨厌啊！这个东西跟我蒙着眼，这个视频跟我一辈子。嘉尔，你可以 ，Jackson， 王嘉尔，你可以的。你要讨厌啊？不行，不合格。说不可以，也是不可以。你要讨厌啊？这个好像也不是那么好。啊，你不用胸口了，这里啊。不行，要胸口。你要讨厌啊？你们要接受一个事实，这不是我。但为了填满你们那一个空间，我什么都做，因为包容你们，爱你们，才会这样。我们期待你下一次。没有下一次。白敬亭，你跟女主角的互动，我酸了。怎么可能那么简单？我觉得这件事与你无关。你明明可以打这个字，你偏要这样，适可而止。